我是 Papi 酱，一个精美貌与才华于一身的女子。Papi 酱的周一放送。嗨，朋友，会喝酒吗？不会也没关系，我劝劝你，你就会了。迟到了，自罚三杯。哎，游戏输了罚一杯，悠悠骰子掉了罚一杯。哎，去年没来的这几个都自觉点，自罚一杯。给大家伙唱个歌，不唱就喝。来，给大家跳个舞，不跳就喝。最近有啥高兴的事儿，咱喝点庆祝庆祝。你这最近有啥闹心的事儿啊？哥陪你喝一个。这最近过的是真没劲。走走走，喝酒去，喝酒去。你看我都难受成啥样了，你不得陪我喝两杯啊？烟酒不分家呀，你这都抽烟了，你能不会喝酒？你我还不知道呢，你多能喝呀！哎呀，别装了，一看你就知道你会喝。哎呦。不给我面子是不是？咱俩难得见一次，给我个面子。张总难得来，给张总个面子。这老同学都多少年没见了，来给大家个面子。哎，今天我媳妇生日，给我媳妇个面子。今天我生日，来大家给个面子，给个面子，给个面子。就喝一口，就一口。刚都喝一口了，再来一口没事。不会喝才得练呢，这酒量都是练出来的。你不会喝酒，以后出去要吃亏的。啥都不说了。全在酒里了，按我们这儿的规矩，自己先来三杯，你得入乡随俗啊。感情深一口闷，感情浅舔一舔。咱俩这感情深还是浅？来，我敬你一个，咱俩之前从没单独喝过，今天我单敬你一杯，就冲你这句话我就得敬你一杯。你这晚辈不得敬长辈一杯啊？长辈敬晚辈一个，晚辈还能不喝？你怎么不敬领导一杯呢？哎呀，我这老领导敬你一杯，你不会不给面子吧？该不会看不上我们这种退了休的吧？我们这桌就你一个女的，你不敬我们一杯？这桌上就这么一位女士，你不敬她一杯？大家可都干了，你不敢好意思吗？你看我这高血压的可都干了，你不干？嗨，什么脂肪肝？你出事了，我给你打120。服务员，再来三瓶白的。是爷们就干了，是兄弟就干了，来，是姐们咱就干了。哥几个，走一个。今天就咱哥几个，没外人。一醉方休，今天就咱哥仨，没外人，不醉不归。今天就咱哥俩，没外人。喝，哎，你看看，酒逢知己千杯少，喝，酒品见人品啊。喝，是不是弟妹家教太严，你不敢喝呀？哥帮你给他打个电话。哎哎，弟妹，我跟我兄弟喝个茶，你别担心啊。这你放心，我是他哥，我能让他喝吗？哎呀，我这弟妹是真不错。来，咱俩远程敬他一杯。来，我敬你女朋友一杯。他不喝呀？他不喝，那你替他喝了吧。不行，今天你不喝就是看不起我。什么酒精过敏，你就不敢跟我喝呗？你看不起我？你都跟老李喝了，你不跟我喝呀？看不起我？哎呦呦，你这才喝一半啊，你看不起我？喝啤的你看不起我是不是？看不起我？你属狗啊？哎呀妈，缘分啊，我妈也属狗。来，咱俩走一个。你属狗啊？哎呀妈，缘分啊，我属龙啊，咱俩走一个。来，风象星座走一个。来来来，白羊座走一个。哎呀，咱俩祖籍一样啊。来来来，走一个。这桌可就你俩是南方人，你俩不得单独喝一个？你可得了吧，你一个东北的能不会喝酒？喝，都说女人天生三两酒。喝，老弟，人家女的都干了你不干？人家女的都喝白的你喝啤的？人家女的都对瓶吹了你还拿杯子？开车怎么了？谁不开车呀？没事，要是查到你酒驾了，哥帮你打110。你这一看就知道还差200呢。来，接着喝。你瞧瞧你，200下去脸都不红，好酒量啊。这喝酒会上脸的才是真有酒量呢。喝喝喝，我这第二瓶可都见底了，你赶紧喝。我干了，你们随意。你们还真随意呀。哎，我喝白的，你要不行你喝啤的。你还真喝啤的呀？哎呦，吐了，那正好胃空出来了。来，吃点菜，接着喝。不爱喝啤酒，咱换白的呀，要不换洋酒？哎呦呦呦，就给自己倒这么点，你滴眼药水呢？什么肾结石？你多喝点酒，水一冲结石就下去了。脑溢血还不赶紧喝呀？喝一顿少一顿。别说话，喝酒。你少给我扯那些没用的，喝喝喝喝喝喝呀，喝不喝？喝还是不喝？你喝不喝？我就问你一句，你喝不喝？我是 Papi 酱，一个精美貌与才华于一身的女子，小酌才怡情，大家喝酒的时候适量哦。据我观察，我身边的朋友喝多了，一般有这么几种情况：大笑型，大哭型，乱打电话型。你猜猜我是谁？是我。我没喝酒，你想我了没有？打完了第二天还不承认啊？我昨天给你打电话了？没有吧？喝闷酒型。废话特别多行，我那平时我给他端茶送水，没事，我今天就我喝高兴了，我多说几句。头痛行，睡觉行，呕吐行，特别能吃行，再给我来碗面。你是哪一种呢？